若让你关在锦荣转身的小空间里6个月，扯掉疼到钻心的毛发，每天只能等别人从窄缝里递食物，你会愿意吗？可我愿意，我是慈心鸟，为了把这树洞筑成能护住幼鸟的育儿室，为了信它能扛住半年的投喂，这点牺牲根本算不得什么。繁衍的答案是藏在信它如心急里。在傣族的古老传说里，我们被称为钟情鸟。沉默着走了有多遥远，一吻便定下终身，若一方不幸离世，另一方便会绝世相随，共赴长眠。这并非浪漫的杜撰，而是刻在我们基因里的关于爱情最悲壮也最坚定的法则。我们践行的是终身单配制，我的伴侣就是我的一生一世。我们的爱情故事始于一份非同寻常的礼物，一只挣扎的蝙蝠。当他将这份血食衔到我面前时，他是在用行动宣告：我愿为你搏击最危险的夜空，亦能为你衔来最遥远的星辰。这份礼物既是定情的信物，更是他能力的证明。在我们犀鸟的世界里，真正的爱从来不是甜言蜜语的索取，而是用行动证明我拥有为你与未来家庭搏击风雨的能力。渐渐地忘记跟不上明天，却要用力地抓紧了想念，明天再也没有你不笑脸。我值得你将一切托付于我。我们寻到的这个高处的树洞，是守护爱情最理想的堡垒。而当我决定成为母亲的那一刻，便早已做好了舍弃整个天空的准备。在进入这黑暗的婚房前，我做了最后一项决绝的准备。我低下头，亲手用喙拔掉了尾羽末端的12根飞羽，羽毛无声飘落。那一瞬间，我曾翱翔的天空彻底变成了记忆。但这牺牲是必须的，唯有如此，我才能在孵卵时拥有足够的空间，不压坏我们未来的希望。我会好好珍惜没有你的明天。洞口被封上，只留一条输送食物的细缝。从此，我在绝对的黑暗中用体温孵化着我们的未来，而它在广阔的光明里用不知疲倦的翅膀为我们搬运着时间。在接下来的几周里，我的生命将完全依赖于它的投喂。它每日飞行100余里，穿越风雨，躲避天敌，将一枚枚浆果，一只只昆虫通过那条生命的缝隙递到我的嘴边。我深知它递来的每一口食物都不是简单的果腹之物，那是它穿越了无数风雨而来的沉甸甸的誓言。所以我咽下的从来不是食物，而是他那一颗我万万不舍得辜负的炽热的心。有人说，真正的爱是包容而非占有，是信任而非猜疑。我想，我的爱人便是如此。他看清了我为爱把语的决绝棱角，却更愿为满足我的生存去丈量整片森林的味蕾。他信守了求偶时的承诺，独自扛起了洞穴之外的全部风雨。而这个发生在小小树洞里的长达3个月的故事，其核心归根结底只有2个字：托付。愿屏幕前的我们都有托付。